打119报完地址，接线的人没有挂电话，不是他在等救护车，是他要在电话里一句一句教你跪下去，把2只手压在那个人的胸口上。标题讲的那一件事就是胸外按压，就是心肺复苏术。他不挂电话，是因为从那一秒开始，他变成你的教练，一路教到救护车的人冲进门为止。台湾的119接线员不是只负责派车，家里有人突然倒下，你手抖到连手机都解不开锁，好不容易拨出去，那头的人问你地址，问你电话，问你倒下的人几岁，你以为问完就没事了，你以为接下来就是安静的等，结果他没有挂，他开始问你他现在有没有呼吸，他要你把手机开扩音放在地板上，他要你跪到那个人身边去。很多人在这个当下会整个愣住，心里冒出来的第一句话是我是打电话来叫救护车的，怎么变成我要动手？第二句话是我没有学过，我压坏他怎么办？这一支影片就是要把那通电话里到底发生什么事从头到尾讲一遍。因为在台湾最有可能接到那通电话的人是你，最有可能倒下的那个人就躺在你家客厅的地板上。那通电话有正式的名字，叫做派遣员线上指导心肺复苏术。内政部消防署从民国106年就开始全面推动，当时喊的口号叫做扣紧生命之链，意思很直白，救命这条链子不是等救护车停在你家楼下才接上，是从你按下119那一秒就要接上。以前的观念是打完电话等专业的人来，现在的观念是打完电话，专业的人先透过电话进到你家里。生命之链这个说法指的是一连串环环相扣的动作。第一环是有人发现不对劲，立刻打119求救。第二环是现场的人立刻开始做胸外按压。第三环是尽早用上电极。第四环是救护人员到场接手，做更进阶的处置。第五环是送到医院以后，一整组人接着照顾他的那一段。这5环只要中间断掉一环，后面接的再漂亮也拉不回来。而最容易断掉的永远是第2环，因为第1环谁都会打电话，谁不会打。第4环跟第5环是救护人员跟医院的事，你不用烦恼。第3环的电极，如果旁边刚好有那台机器，其实你也做得到，这个后面会专门讲。最难的是第2环，需要一个从来没受过训的普通人在自己家的地板上对着自己最亲的人动手。派遣员线上指导心肺复苏术要补的就是这一环。到了2026年6月，内政部还发过一则新闻稿，标题的意思就是救人免责，别迟疑，119线上指导心肺复苏术成功救人。这不是宣传口号，是因为真的救回来过，而且救回来的关键几乎都不是救护车开多快，是家属在救护车还没到的那几分钟有没有把手放下去。为什么这件事这么重要？因为心跳停止之后能不能撑到医院，取决于脑部有没有持续拿到带氧的血。这中间如果完全空白，就算救护人员技术再好，能做的也有限。胸外按压做的事情很单纯，就是用外力帮他把血挤出去，让那颗停下来的帮浦先由你代打。你做的不是治疗，你做的是替他把时间买下来。这件事没有人做的比你更早，因为你就在现场。再讲清楚一件很多人误会的事，你在电话里跟接线员讲那么久，会不会拖到派车？答案是不会。派车跟线上指导是2条线同时在跑。你报完地址的那一刻，系统那边就已经在调度车辆跟人力，接线员留在电话上继续跟你讲话，车子照样在路上跑。所以你不要因为怕耽误而急着挂电话，挂掉电话才是真正把自己丢在原地。接下来讲第3件事，接线员在电话里到底在判断什么？他问的每一句话都不是废话，每一句背后都有目的。他第一个要确定的是，这个人到底是昏倒还是心跳呼吸都停了。这2件事的处理方式完全不一样，所以他会问你他有没有反应，你叫他他会不会动，接着他会问他有没有呼吸，你看他的胸口有没有起伏。为什么是问胸口有没有起伏，而不是叫你去摸脉搏？因为一般人摸脉搏摸不准，紧张的时候摸到的常常是自己手指的跳动，摸半天摸不出结果，时间就这样过掉了。看胸口起伏比较快，也比较不容易错。这里有一个最容易出错的地方，接线员一定会追问。有些人心跳停了之后，喉咙还会发出声音，像打呼，像用力抽一口气，像鱼张嘴那样，隔好几秒才一下。家属看到听到，直觉就会说他还有呼吸啊，他在喘气。这种状况在急救上叫做濒死喘息，
那不是正常呼吸，那是身体最后的反射。接线员为什么一直重复问你，他是不是每隔好几秒才一次？听起来是不是像打呼？就是要把这个误判抓出来。这一题答错，后面全部的动作都会慢掉。他还会问你，人是什么时候倒的？你有没有亲眼看到他倒下去？有没有目击？倒下多久？对后面接手的人来说，是完全不同的两种局面。你如果是走进房间才发现人躺在地上，就照实讲，你不知道已经躺多久了，不要猜，不要为了怕被责备而讲一个比较好听的时间。你在电话里讲的每一句，后面送到医院都会被拿出来用，他也会先确认现场安不安全。人如果是倒在浴室，身上还有水，旁边如果有电线、有瓦斯味，有一滩让人滑倒的水，接线员会先叫你把那个危险处理掉，或者先把人移到安全的地方再开始。救人的第一条规矩是，救人的人不能变成第二个病人。你如果也跟着倒下去，那个家里就连一个站着的人都没有了。有些状况他会问得更细，是不是吃东西噎到？是不是刚喝完酒？是不是从楼梯上摔下来？脖子有没有可能受伤？身上有没有流血？噎到的处理跟心跳停止的处理不一样，摔伤的人怎么办也不一样。他把这些问清楚，是要决定接下来要在电话里教你哪一套。他要你把手机开扩音，理由很现实，因为你等一下两只手都要用，手机夹在肩膀跟耳朵中间一定会掉，掉了你就听不到指令，听不到指令你就会停下来。把手机放在地板上开扩音，它的声音才能一路陪着你。他也一定会把你的电话号码再念一次跟你确认，这不是多此一举，是怕中间断线，手机掉到地上，电池没电，手忙脚乱按到结束通话，这些在现场天天发生。号码先确认过，线断了他才回拨的回来。所以电话讲到一半，你千万不要拿同一只手机再去打给儿子女儿，打给邻居，你一拨出去，教练那条线就断了，要通知家人，等救护人员进门以后再说。他叫你确认有没有反应的时候，会要你拍他的肩膀，在耳边大声叫他的名字，而不是抓着人猛摇，摇不会把人摇醒。如果他是从楼梯或者椅子上摔下来的，猛摇还可能伤到脖子，拍肩膀加上大声叫，一下子就知道结果。他要你讲出完整的门牌、大楼的栋别、几楼几号，也不是在做户口调查。救护车开到你们巷口，不等于开到你家门口。社区大楼有中庭，有好几栋，有门禁，有电梯，要刷卡，这中间随便一个环节卡住就是好几分钟。所以他会问你，大门有没有反锁，楼下有没有人可以帮忙下去带路，家里有没有养狗要先关起来。这些问题听起来琐碎，实际上每一句都在替救护人员清出一条路。他也会问你旁边还有没有其他人，因为如果家里有2个人，事情就可以拆开来做。一个人跪在旁边照着指令压，一个人下楼去巷口等车，去按电梯，去把大门打开。而且按压这件事非常耗体力，一个人压几分钟就会累到变形，有第2个人可以换手，品质才维持得住。他还会叫你把人移到硬的地面上，倒在沙发上，倒在弹簧床上，力气会被垫子吃掉。这些指令你在电话里都会听到。这一支影片讲的是那通电话里会发生什么事，不是在教你怎么做。真的遇到的时候，一切以现场接线员当下的指示为准。他也会提醒你，如果你压到手软，压到眼前发黑，压到快吐了，就直接跟他讲，不要硬撑到自己也倒下。有第2个人在旁边就换手，换手的动作要快，中间不要停太久。这些都是他在电话那头替你顾的事，你只要照着做。最后他会做一件事，他会开始数拍子，会一直跟你讲你做得很好，不要停，继续。这不是客套，因为一个人跪在自己亲人身边，听到肋骨的声音，看到脸色，很容易崩溃到停手。那个声音的作用就是把你盯在原地，不要逃走。还有几个小地方是接线员天天遇到，却几乎没有人事先知道的。讲话要慢，要大声，一句讲完再讲下一句，一直哭喊，那头什么都听不到。不要中途把手机放着，跑去找东西，跑去开门。你一离开，指导就断了。也不要一直追问他会不会死，还有没有救。接线员没办法在电话里回答这个，你每问一次就少压一次。讲到肋骨，就要讲第4件事，也是台湾人最不知道却最需要知道的一条法律。在所有不敢动手的理由里面，排第1名的不是不会做，是不敢负责。
很多人心里想的是，我压断他的肋骨怎么办？我压下去人没救回来，家属会不会告我？我要不要赔钱？这个念头一冒出来，手就缩回去了。紧急医疗救护法第14条之2就是为了处理这件事。这一条的大意是，救护人员以外的人，为了免除他人生命的急迫危险，使用紧急救护设备或者施行紧急救护处置的时候，适用民法跟刑法上关于紧急避难免责的规定。而且这一条特别写明，施行紧急救护处置的人不以合格的救护技术员为限。翻成白话就是，你不是医生，不是护理师，不是消防员，你只是一个吓到腿软的家属，这条法律一样把你算进去。要诚实讲清楚，这条法律的写法是适用紧急避难的免责规定，不是一张你做什么都没事的空白支票。它保护的是善意，是急迫，是你在那个当下为了救人而做的处置。尤其你是照着119接线员的指示在做，那更是清清楚楚的善意施救。台湾的立法态度已经讲得很明白，在那个现场什么都不做的风险远远大于你伸出手去做。为什么台湾特别需要这一条？因为我们这个社会从小被教的是不要多管闲事，长辈之间互相提醒的话常常是人家的事你少碰，救不活反过来被咬一口，到时候赔钱赔到脱裤。这种话讲了几十年，结果就是一个现场没有人敢伸手的社会。把免责明明白白写进法律，用意就是要把这个顾虑从你脑子里搬走，让你在那几分钟里不用一边压一边想着会不会被告，也顺便回答一个很多人会问的问题，那如果我压完人还是走了，家属会不会回头找我？法律要的是善意跟急迫，从来没有要求你要把人救活。何况整通119的电话都有录音，你做了什么，是谁叫你做的，从头到尾都留着记录。所以那句我怕压坏他，其实可以换一个讲法，一个心跳已经停掉的人，他当下最大的危险不是肋骨，是时间。肋骨可以在医院里处理，时间过去就回不来了。法律早就替你把后面那一段挡掉了，你要做的只剩下把手放下去。再来讲第5件事，这一段是这一支影片最核心的部分，它不是医学，是讲一个很残忍的现实，那个人只会是你。先讲清楚关于倒下的地点跟第一个到场的人是谁。我手上没有拿到台湾官方的统计数字，所以我不给你比率，只讲方向。在消防跟急救的实务圈子里，普遍的讲法跟推估是，这类事情发生的地点大多不在马路上，不在医院里，而是在家里。这一点目前没有官方数字可以引用，你就当做一个方向来听。理由其实不难想，一个人一天24小时里面最长的时间都待在家，半夜睡觉的时候，清晨刚起床的时候，从热被窝爬起来走去厕所的时候，洗完澡走出浴室的时候，冬天早上出门买菜前的那几分钟，这些都是身体最容易出状况的时刻。而这些时刻你都在家里，那第一个看到的人是谁？是睡在旁边的另一半，是住在楼上的儿子女儿，是同住的媳妇，是每天早上会过来看一眼的老邻居。不是医生，不是护理师，不是消防员，是一个跟他一起吃了几十年饭的人。这就是为什么这一支影片要讲得这么细，因为在那个房间里会不会有人跪下去，不取决于台湾的医疗水准有多好，也不取决于救护车的性能，取决于当时站在旁边的那个人过去有没有听过这件事。你今天听完，等于是替未来那个晚上的自己先做了准备，而且要面对一个现实，台湾现在很多家庭是2位长辈住在一起，65岁的太太面对68岁的先生，半夜倒在浴室门口。那个当下家里没有年轻人，没有专业人员，只有一只手机跟一个吓坏的人。这就是为什么消防署要把指导做进电话里，因为他们知道现场只会有这样的人。还有一个现实是，子女多半不在身边，年轻人在外县市工作，1个礼拜回来一次，或者1个月回来一次。真的出事的那个晚上，最快到得了现场的往往是邻居，是管理员，是同一层楼的老朋友。所以这件事不只是讲给自己家听的，你今天跟楼下那位阿伯讲一遍，哪天倒下的是你，第一个跪下去的可能就是他。讲到这些时段，顺便给几个很基本的调整。冬天床边放一件外套，先穿再下床。洗澡前先放热水，让浴室暖起来。起床不要一下子弹起来，先坐在床沿几十秒再站。但如果你或者家人本来就有心血管方面的病史，或者血压药已经吃了一段时间，作息跟用药要怎么安排，请一定要拿去跟你的主治医师讨论。
不要照着网络上听来的说法自己改，也要把话讲在前面。做了胸外按压，不代表一定救得回来，没有人可以跟你保证这个。他做的事情是把机会留住，是不要让那几分钟变成完全的空白。有做跟没做，差别在于还有没有牌可以打。第6件事，讲那台挂在墙上的电击机器，正式名称叫做自动体外心脏去颤器，有人把它叫做傻瓜电击器。这个外号其实讲得很准。在台湾，这台机器其实到处都是，捷运站的月台跟穿堂，火车站、高铁站、机场、大型卖场、百货公司、学校、运动中心、图书馆、区公所跟卫生所的大厅、活动中心，比较新的社区大楼管理室都会装。墙上有一个绿底白色的标示，画着一颗心脏跟一道闪电，看到那个图案就是了。有媒体报道过，台湾的装设密度在全世界排得很前面，但真正被拿下来打开使用的次数却少得可怜。这个部分是媒体的报道说法，我不给你确切的比率数字，但方向大家心里有数，装得多用得少。为什么装了那么多却很少被打开？原因说穿了都不是技术问题。第一，不知道在哪里，平常走过去1000次也没抬头看过。第二，怕电错人，怕贴上去反而害死他。第三，怕自己要负责。第四，以为一定要受过训练，拿过证照才可以碰。第五，机器锁在管理室的柜子里，半夜根本没有人有钥匙。这里面最需要破解的是第2点跟第3点。这台机器会自己判断，你把它打开，它会用中文语音一步一步告诉你要做什么，贴片上面也印着图案告诉你贴哪里。它分析完之后，如果判断这个状况不该放电，你把按钮按烂它也不会放电。它不是一台由你决定生死的机器，它是一台你只要照着声音做的机器。至于责任问题，紧急医疗救护法第14条之2写的是使用紧急救护设备或施行紧急救护处置，设备2个字就包含它。还有一个观念要一起讲清楚，这台机器跟胸外按压不是2选1，是搭配着用的。它在分析心率的时候你要停手，分析完该放电就放电，放完电之后接线员通常会叫你马上继续压，不是电一下人就会坐起来说话，那是电视剧演的。他做的事情是把乱掉的节律重新整理一次，整理完之后还是要靠你的手把血打出去，所以就算旁边有人把机器拿过来了，你的手也不会闲下来。还有一件事更实际，大楼里如果有那台机器，你要先确认它放在哪，晚上有没有人拿得到。这件事你可以在管委会开会的时候提一次，就问一句话，半夜3点如果有人倒在中庭，谁去拿那台机器？这一句话问出去，通常就会有人开始处理。所以今天听完之后，你可以做一件很小的事，走进你家大楼的时候抬头看一眼，看看管理室墙上有没有那个绿色标示。去买菜，去搭捷运的时候，顺便看一眼它挂在哪根柱子旁边。你不用背下来，你只要让你的眼睛认得那个图案，需要的那一天，你的脚才会知道往哪里跑。第7件事，事前真正做得到的3件事。这3件事今天回家就可以做完，1毛钱都不用花。第一件，把家里的完整地址写下来，贴在最好找的地方。很多人以为自己家住哪，还会不知道吗？真的到了那个当下，人在极度紧张的时候，脑子会空白，会讲不出巷弄号，会说不清楚是几楼之几。所以拿一张纸，用大字写上县、市、区、路或街，几段、几巷、几弄、几号、几楼之几。如果是社区，再加上社区名称、哪一栋、警卫室的电话、大门的密码、电梯要按几楼。写好之后贴在冰箱门上，或者贴在客厅电话旁边。独居的长辈就贴在门口最显眼的地方。这张纸的作用是让任何一个人冲进你家都可以照着念给119听。还有一个细节很多人没想到，如果你住的是巷弄很多的老社区，或者住在乡下，地址本来就难找，那张纸上再多写一行，写附近最明显的地标，例如哪一间庙的旁边，哪一个公车站牌的对面，路口那棵大树进来第3间，杂货店隔壁那条巷子底，救护车在半夜找门牌，很多时候靠的就是这一行字。第2件，独居或者两老同住的家庭，紧急联络要先设定好，手机里把子女的号码设成前面几个，名字直接存成儿子、女儿，不要存绰号，别人拿起来才找得到。跟邻居或者管理室留一把备份钥匙，
讲好如果连续几天没看到人，要进去看一下，跟里长、跟社区关怀据点挂上名字，跟子女约好固定时间通一次电话，没接就有人会过来。玄关到房间的走道，不要堆纸箱、堆杂物，那不只是防跌，那是留给担架进出的通道。同一件事还有一个延伸，把长辈正在吃的药拍照，或者抄一张清单放在健保卡旁边，上面写清楚药名跟一天吃几次，有没有药物过敏，有哪些慢性病，最近有没有开过刀，救护人员到场跟到了急诊。这张纸可以省下非常多时间。如果你不确定哪些资讯该写，或者长辈的用药近期有调整，这部分请直接拿去跟他的主治医师讨论，让医师帮你确认一份正确的清单。第3件，去上一堂实体的心肺复苏术课程，这件事最有价值，因为手感这种东西听再多影片都学不会，一定要压过假人才知道要用多大的力气，才知道自己压几分钟就会喘。台湾各县市的消防局几乎都有办民众急救训练，卫生局跟卫生所会办，社区大学有开课，很多社区发展协会跟里办公处也会请人来上。你打电话去问，或者上你们县市消防局的网站找民众训练的报名，大部分是免费或者只收很少的材料费。课程通常半天就上得完，内容也不难。老师会让你在假人身上实际压一次，会帮你调整姿势，会告诉你怎么用身体的重量往下，而不是靠手臂硬撑，也会让你亲手摸一次那台电击机器。很多场次上完还会发一张卡片或者证明，但真正的收获不是那张纸，是你的手记的那个感觉。真正上场的时候，你想不起任何步骤，能动的只有手记得的那个感觉。也有人会说，我都这个年纪了，我压得动吗？压不压得动，正好就是课堂上老师会帮你解决的问题。就算你只能撑个2-3分钟，那也是原本不会存在的2-3分钟。而且电话那头的人会一路跟你讲话，不会放你一个人在那里乱猜。如果你是子女，把爸妈一起带去上；如果你是长辈，把老伴一起带去上。因为现场那2个人是谁，就是谁要动手。上完课之后回家再做一件事，跟家人讲一次今天听到的内容，讲出来的东西才会留在脑子里。